得到你的感动，阮求你吸引阮，用你的疼来满足阮较无的心。阮搁一摆来到圣殿，要分别做圣，是敬拜你，是学乐你，是服侍你。阮拢知这一切拢有你的旨意。感谢你伫风雨过了，相思轻伫阮的中间，也互阮看见你的恩典，你的应允。你怜悯的疼伫阮的中间，帮助阮会当
互咱看见，将荣光归伫你。感谢你听阮祈祷，祈祷奉主耶稣的名，阿门。现在平安。荷花所定着的日，甲你做伙来学路敬拜咱的主上帝。耶稣安尼讲，一日的到夜，一日打就有够啊！莫互烦恼伫你的门外咧排队，莫互你的忧愁伫咱困的时，搁伫遐咧甲咱讲，挂愈济，挂愈稀。耶稣会听咱祈祷，伊会替咱来把臂，咱就放心交托伫伊。烦恼在门外排队。清晨，我尚未醒来，烦恼已在门外排队。黑夜，我想要安歇，苦闷仍在床边徘徊。年少，我热切追寻，终日盼望展翅高飞。年老，我会以一生的光荣，寂寞无处流下眼泪。清晨，我尚未醒来，烦恼已在门外排队。黑夜，我想要安歇，苦闷仍在床边徘徊。年少，我热切追寻，终日盼望展翅高飞。年老，我会以一生的光荣，寂寞无处流下眼泪。哦，亲爱主耶稣，当我转眼向你，看见你怜悯我，慈爱永相随。哦，亲爱主耶稣，我永远顺服你，感谢你赦免我的罪。将咱的烦恼摆在地主的面前。清晨，我尚未醒来，烦恼已在门外排队。黑夜，我想要安歇，苦闷仍在床边徘徊。年少，我热切追寻，终日盼望展翅高飞。年老，我会以一生的光荣，寂寞无处流下眼泪。甲主耶稣讲，哦，亲爱主耶稣，当我转眼向你，
摆来祈祷，主，你听见我的祈祷，你将阮的烦恼忧愁拢摕去。阮感谢你，阮真欢喜来到你的面前，会当唱歌学了你。阮要用祈祷的心，求你来帮助阮，互阮的脚步，互阮饥渴的心，拢得到帮助。阮是你所救赎的囝儿，阮你的圣神的火也点着阮，互阮搁一摆伫你的教会见证荣光你的名，祈祷奉主耶稣的名，阿门。来到主的面前，来到主的面前，咱就会起立来学咯。来到主的面前，咱亲像我就一个一个去做变成灵的主，主的手伫咱的中间运行，星星火要点到好烟花。来到主的面前，咱亲像我就一个一个去做变成灵的主，主的手伫咱中间运行，星星火要点到好烟花。咱拢是尊贵的这是圣洁的国度，主所拣选救赎的家里，你都是主我，咱就是教会，有你这阳光主生命，咱拢是。主所拣选救赎的家里，你都是主我，咱就是教会，有你这阳光主生命。请甲我兄再讲，感谢主，咱是伊所属的囝儿，咱伫遮着荣光伊的名。来到主的面前，咱亲像我就一个一个去做变成灵的主，主的手伫咱中间运行，星星火要点到好烟花。来到主的面前，咱亲像我就一个一个去做变成灵的主，主的手伫咱中间运行，星星火要点到好烟花。咱拢是尊贵的这是圣洁的国度，主所救赎精神的家里，你都是主我，咱都是教会，有你这阳光主的名，咱拢是尊贵的这是圣洁的国度，主所拣选的家里，你都是主我，咱都是教会，有你这阳光主生命。搁一摆宣告。就是尊贵的这是圣洁的国度，主所拣选救赎的家里，你都是主我，咱都是教会，有你这阳光主生命，有你这阳光主生命，有你这阳光主生命。咱将阳光归予咱的主上帝，普声归予咱的主上帝，请坐。来到主的面前，搁一摆求主来高保咱，互咱较无的心得到帮助。求主也改变咱原来的生命，有换新正直的心，心意变换，伫伊面前来服侍伊。咱等下要甲这首歌来唱的是，阮这首歌也讲出你的祈祷，甲主讲，求主你来帮助我，保守我，去引我。
的祷告。我心爱你，我渴望活在你的怀里，每天与你同在，享受你的爱，医治我受伤的心灵，改变我原有的生命，引导我当走的路，今天的服侍求你托住。再一次跟主说，主，我心爱你，我渴望活在你的怀里，每天与你同在，享受你的爱，医治我受伤的心灵，改变我原有的生命，引导我当走的路，今天的服侍求你托住。好，大家主讲，求你来改变我。哦，主啊，求你改变我，心思意念愿你来调整，使我能加像你，带着耶稣的香气。哦，主啊，求你吸引我，带我进入你圣洁居所，让我今天为你活，完全献上为国际，奉献一生跟随你。咱搁要来唱的是，请咱勇敢甲主求。我心爱你，我渴望活在你的怀里，每天与你同在，享受你的爱，医治我受伤的心灵，改变我原有的生命，引导我当走的路，今天的
烧为火祭，奉献一生跟随你。主，我爱你伫你面前，好胆来甲你求讨，求你来改变阮的心思意念，阮的生命旧的生命，愿你来甲阮换新，互阮有正直的心，搁来服侍你。阮的敬拜，阮的学乐，要归互你，用光你的名，帮助阮所做的是有基督的香气伫阮的心上。阮愿意为你来活，阮逐工的祈祷，愿你来感纳。阮也愿意奉献一生来跟对你。感谢你的陪伴，感谢你所赐的恩，丰富过了。所赐的轻，互阮看见你的恩典一直甲阮伫地。你的慈爱，你的怜悯也甲阮相对。阮感谢你，互阮看见你的疼伫阮的中间运行。阮感谢你，你的疼伫阮的中间，互人看见归荣光伫你。主，愿你来帮助阮今仔日所做的工，讲的、听的、唱的，一切拢得到你坚固，也造就阮，帮助阮利益伫人，叫你互人看见归荣光伫你，帮助阮心思意念拢是你。感谢你，我要将一切的荣光归属伫你。哈利路亚！荣光你主耶稣的名，祈祷感谢，奉主耶稣的名，阿门。主，问耶和华，跪拜至高的上帝，就用什么啊？伊捌指示你什么是好。耶和华爱你什么？独独爱你行公义，心存怜悯，谦卑，甲你的上帝三角行。请起立，来唱新圣诗194首，请吟全首。为我目睭，予我看见你所启示圣经真理，伫我手中有奇妙消息，伊的话为主成之意。那我念经在听后你，我心变变爱你之时，对我。
请继续徛咧吼，咱来读主的祈祷文。愿你天的愿你的名圣，你的国临到，你的旨意得成，伫地里亲像伫天里。阮的日时今仔日予阮，赦免阮的辜负，亲像阮了赦免辜负阮的人。无伫带阮入日去，就救阮脱离迄个歹的，因为国、权能、荣光是你所有，代代无尽。阿门。请坐。来，启应文第36篇，今年第8篇。我来请兄姐来引。地位伫路边原的所在，地位伫城门口，人底出你的所在大声喊。众人啊，我叫恁；世人啊，我对恁讲，戆直的人啊，着合适证明，有望的人啊，着追求聪明，着听我要讲极好的代志。要论正直的代志。伫创造的起头上主先造我，自古以来，我是伊头一个创造的。伫上起头，伫创造世界以前，我出世的时，犹也未有亲恩；嘛也未有海洋，我出母胎之时，大山也未受造。小山嘛也未形成。迄时，大地甲天野犹未创造，也未安置穹苍，也未伫海面画地平线。伊伫空中布置云彩，甲海定界线，互海水袂搬过界，互大地下地基。迄时我已经伫遐，迄时我伫伊身边做师傅头，逐日互伊欢喜。我不是伫伊面前欢喜快乐，意爱伊互人徛起的世界，欢喜伊创造的世界人。敢我的囝着听叹我，尊严我着落下来，一同放弃，着听教师来得到智慧。听叹我的人真有福气，因人人伫我的门口咧等，我的门边咧听候。找着我的人，就是找着性命。伊会对上主伊着恩惠。咱请那个信歌队来献诗，今日是即款听，吼，周报迄请改一下吼。
回。好，我今要共读圣经，哥林多后书第12章第1节甲第10节。虽然无利益，我不得不着夸口。我要讲起主的异象甲启示。我捌一人踮伫基督遐伫笃的，14年前受带到第3站天，也是踮伫身躯，我毋知；也是无踮伫身躯，我嘛毋知。上帝知。我捌一个亲像即号的人，也是踮伫身躯，也是无踮伫身躯，我毋知。上帝知。伊受带到乐园，听见袂当通讲的话，就是人所毋通讲的。我要为着即号人来夸口，若是为着家己，除了我的能力以外，我无要夸口。我若爱要夸口，嘛毋是讲，因为我要讲真实的，总是我家己约束，惊人的评论我。较过头伫伊所看见我，也是伊对我所听见的。佫因为这个启示的极大，免得我过头自高，所以互我肉体内有刺，就是撒旦的使者来拍我，免得我过头自高。为着安尼，我3摆求主，互迄个离开我。伊甲我讲，有我的恩，你着够额。因为我的气力是伫人的能力来成，所以我真欢喜，可以夸口我这的能力，互基督的气力带伫我。所以我为着基督，掠这的能力欠缺，困迫做欢喜，因为我软弱的时，反当有气力。今日请郑家泰牧师来给咱敬祷。因为兄弟大家平安。真欢喜，我阁会当伫遮甲咱大家相甲敬拜上帝吼。我安尼过去遐2-3礼拜，也有一点人身躯无爽快，声无啥声，咧嗽。即摆较好啊，所以我今日若讲了声色，我较袂遐，那像我较袂遐中开十足吼，请恁安尼原谅一下。我今日甲咱三甲来想保罗咧讲的即个，伫即段圣经节内底，即段圣经节其实咱感觉真熟，总是话嘛，无讲一定解释。较熟的，就是保罗家己咧讲伊心内的一支刺。佮另外一句话就是主的恩典够我用，够我通用吼。主的恩典够也用。这是咱真熟的。毋过，这个话安怎出来，也是讲伫保罗的经验内面。这个经验要到伫咱的经验，这咱着爱去三甲来想。这个圣经节。我为着要互咱搁较熟，等下咱的思维有读着，迄个台语吼，来去小可练我较好咧。迄个咱咧讲吼，软弱毋是软弱，咱讲迄个台语叫做软，但是若软弱的时来读做软弱，软是软弱吼。一个搁有几来所在，无要紧，这拢其实学习就是拢会，牧师嘛是安尼，牧师当对新人伊出来讲道的时阵，拢爱一直看过，一直看过，照过一直念安尼。毋过久了后，你就会熟，人拢是安尼，开车嘛是共款，
当学会晓开车的时阵，我足惊的，总是人会甲你讲，啊，你开久你就会晓，对，这是经验，咱对经验咱就会晓学着，就亲像咱像保罗安尼，为着要互咱了解这圣经节，我拢会甲伫讲道中间甲圣经节呢，搁一遍写做诗。要写这诗呢，当然我爱读几啊十遍，有时阵爱读几啊本圣经，包括中文、台语、英语拢爱读，去看伊的意思安怎样，有当时爱哪像咧甲编辑安尼，甲伊编做安尼，这个诗句互咱读。我望就是讲，通过即款的读，恁会搁较熟即个圣经节，互恁会留伫恁的心内搁较久来。咱来读这个段诗，咱做伙来读哦，来。虽然自夸无好处，但我要伝这项事，要讲的事是安尼：主是异象甲启示。我知一类基督徒14年前受主导，上到天顶上观战，我有一点仔胆寒。是亲自去印象，只有上帝名义上。我受引带到乐园，实在超过我暗算。我有听见伫主前，言语喙齿恶表明。我要为这人夸口，伊实在是有够厚。毋过除软弱以外，我无爱家己自夸，其实这无算啥货，因我讲的是实话。但是我无爱夸口，免得人抱我过头，超过所看见的我，所听得到有走蛇。主有特别的意思，要伫我身上成就。无因得到做启示，直到我过头得意，伫我心放一支刺，若像白拆不闪时，搁像撒旦苦楚我，互我毋敢伤自夸。为这我3摆求主，将刺对我心去除。伊却安尼对我讲，有我恩典到野用。因伫你软弱的时，我气力充分发挥，所以我细字斟酌，我爱夸口乱软弱。通互基督的能力，遮较保我得利益。为着基督的缘故，我甘愿忍受困苦、软弱、武慢甲艰难，甚至迫害我承担。因我写诗软弱，伫遐刚强气力足。咱搁读了袂歹，真好袂歹。安尼读了有搁较清楚无？咱要先对即个保罗即个经验，有人咧问我即段记事，即段记事要安怎讲起？其实保罗伊家己伫圣经内底嘛罕得讲即段代志。即段代志，因为即段代志是伊家己本身真私人的经验。咱这样私人的经验吼，有当时咱古早的时阵伫教会内底，有当时拢会有外口的人来做见证，你讲起伊拄着艰难困苦，甚至拄着死神，安尼强死，到尾互上帝甲带去到天堂，然后佫倒转来，咱毋知影迄款的情形。有真侪见证，总是对保罗来看的时阵，迄个见证。若无造就信徒的心灵灵性，迄个见证就无算做是啥物。迄个安尼意思就是讲，若无造就信徒的信仰，宁可迄个就毋免讲。
讲迄个无利益，因为迄是私人、真私人的代志。即样代志是保罗的代志啊。为什么保罗要讲？咱伫其他的圣经内底无看到保罗伫什么时阵讲即项代志，只有伫即个所在，哥林多后书即个所在讲伊家己本身的经验。啊，伊要讲安尼的经验，咱可能会当要，咱会当要讲，可能伊安尼互那种至少那种互逼甲无讲袂使。啊，是为什么互人逼甲无讲袂使？我想一个较大的问题，可能就是当时吼，因为当时的教会内底无亲像安尼讲有牧师、长老、执事即款的制度，啊，伫徛讲台嘛有迄个制度。当时呢，教会就是讲，你若有感动，你就会当起来讲。咱中间有人有感动，会当起来讲，伊嘛会当起来讲，伊嘛会当起来讲。啊，总是一个人咧讲的时阵，就怎啊zap去；有人咧讲的时阵，那种就有当时会走抓去。啊，所以即个就爱变做爱有一个限制。啊，所以有人会质疑，有人会质疑保罗的迄个使徒性，就是伊甲使徒的关系，也是讲伊是毋是有对耶稣直接的迄个真传？因会质疑即款的关系。当然，保罗伊家己无亲像使徒安尼，甲耶稣做伙生活。啊，有人所以就会质疑，为着要回答即个问题，保罗伊家己讲即个经验。啊，即个经验要安怎说明？咱无法度通说明，咱只有看伊安怎讲若定。啊，伊讲的就是讲，保罗伊咧讲即个时阵，至少咱知影讲，保罗伊家己本身哪像无啥情愿要讲即个过去的代志，啊，哪像互人逼甲得爱讲，伊无爱讲，啊，毋过郭不忠得爱讲。啊，所以伊要讲的时阵，佮讲甲那种毋是家己本身，就爱讲甲讲，我捌一个人，啊，伊伫13年前捌到上帝家安尼带去到伫安尼足悬的所在。即个经验到咱是来想，即个经验伫啥物所在发生的？那像圣经内底嘛无讲，啥物时阵？即个是保罗亲捌看见，还是印象，还是伊心内底想象？圣经内底嘛无讲，是伊家己对家己咧对话，还是真正有迄个印象，还是做梦，还是迄个真正讲伊拄着啥物足神秘的经验？保罗拢无讲，总是咱会当推测。我小可甲咱做一个推测，即个经验真有可能，就是保罗拄伊受警调的时阵，咱伫使徒行传内底有看到保罗伫遐安尼，伫大马士革路站安尼跋倒了后，目睭青面，啊，有至少有一段时间，啊人甲伊带到伫耶路撒冷。啊！伫遐受阿拿尼亚祈祷了后，伊的目睭才开。这个经验有可能就是伫迄个时阵，迄个时阵伊目睭无看见的时，伊经验着这个印象也好，做梦也好，也是伊家己伫伊的心内，伊咧想象伊甲主耶稣基督的一个款式。咱知影即款的经验，拢无法度通证明，无亲像讲科学安尼会当重新，搁再来甲伊验证，来甲伊证明讲到底是安怎样，到底是安怎样，这拢无。毋过咱伫内面听起来，咱哪像会感觉到，即个印象，哪亲像听的成分较悬过目睭所看见的成分。那保罗咧讲这个，伊家己有讲起，伊无啥爱讲，啊，但是伊个不将着讲，啊，伊讲的时阵，伊就讲我捌一个人，啊，去互上帝甲伊带到伫足悬的所在，伫遐看到一个，听到看到，就是讲
你用话无法通形容的一个奥妙，伊家己都讲无法度用话通形容，咱要安怎去了解伊讲的？酒会当对圣经内底，总是即个较毋是上要紧，即个个人的经验，佫较毋是上要紧。保罗对遮，伊是要带出一个上帝伫伊软弱的中间所显出来的大能力，迄个是较要紧。迄个异象，迄个奥妙颠倒基础啊！所以咱毋通了真侪时间去问即个到底是安怎发生，因为你佫安怎问嘛，无人知。什么人甲你讲的，拢无法度通确定。我甲你讲的嘛是我的推测。你佫去看圣经的注解，佫去看听什么人甲你讲，伊嘛是伊的看法。迄拢毋是保罗，拢无法度通近保罗的一个上该接近的一个所在。但保罗咧讲，咱即摆爱倒转来看即支刺。保罗伊咧讲起伫中间讲，上帝伫伊身躯内即支刺，即支刺到底是啥物？我伫遮甲自古以来所讲起对即支刺的看法，讲互咱听，真紧吼。至少有10种的讲法。即10种的讲法哦，对上早第一个教父狄特良，这是第2世纪，伊就认讲。这是保罗，伊有迄个天生的头痛，咱讲偏头痛。这是第2世纪的一个教父，啊，早期的教父嘛，佮通过这个安尼讲，这个保罗的头痛其实是啥物？其实毋是生理上的痛，是保罗伊的对敌，因为保罗当时咧传道理的时阵，伊若去到一个所在。传了后，离开了后，伊后壁对敌就随来，然后佮扭曲保罗的讲法，也是讲攻击保罗。有人讲，古早教父人讲，即个头痛是保罗为着伊的对敌，安尼对着后面咧甲伊攻击、咧甲伊破坏、咧甲伊侮辱等等遮的咧头痛。中世纪的遮个修士有认第三，中世纪的修士遮个修行的修士有认为讲，即个保罗的一支刺，真有可能就是迄个欲念人的欲念的困扰，人的欲念的困扰。到伫中世纪的时阵，马丁路德宗教改革家，伊认为讲，即支刺就是属灵的试炼，还是磨练？属灵的试炼甲磨练。近代到近代，有一寡神学家因认为讲，这第五项啊，就是这个刺呢，就是啥？就是保罗因为伊家己本身无法度通说明，互伊家己本身的同胞接受福音，所以伊心内安尼灰心丧志。这是第5种讲法。第6种讲法。这个咱近代就是佮较接近用心理的方式来咧解说。近代德国的一个心理分析家，伊认为讲保罗是有患着一款，咱今仔日讲的迄叫做啥？忧郁症，那个忧郁症 （depression）， 忧郁症。咱知影有真侪人拢有迄个忧郁症，对无？啊，忧郁症的症状是啥？哦，其中的一项啦，咱较注意看卖啊啦吼。过来第7项，英国有一个医生，伊认为讲保罗是患着什么？这个病是啥？是伊目睭的问题。因为伫加拉太书的所在，伊也有讲一个讲，迄批信写字来真大字，认为讲。迄个是保罗目睭有问题的问题。第8个，伫医学上有人认为讲，这是保罗的一个阳痿症，阳痿吼，阳痿症。拄着我嘛有当时以前捌阳痿，足艰苦，啊，这有轻有严重，
样现证。过来第9项，这第9项嘛真有可能啦，因为这是小亚细亚当时保罗伫小亚细亚咧传道迄个所在，那时嘛较少人，有迄个传染病，咱知影外人进入伫一个新的环境，会容易传染着。亲像咱早期的宣教师，像李修牧师，伊来到台湾，甲伊的负责人来到台湾，39岁就过身。为什么遐尼早？伊的一个囝嘛伫台湾过身，因当时患着马来利亚。马来利亚就是讲，互你会寒热安尼，会发烧，佫毋是安尼尔，这个病好了后，佫有一寡后遗症，有一寡老了后壁，你的骨头痛，你的啥物，足侪问题会出现。这马来利亚，咱毋免讲到保罗遐尼早，咱看见近代的这个宣教师来到台湾传福音的时阵，就是常常受到这个马来利亚困扰。有人认为讲保罗即款的病痛，就是因为马来利亚经过了后，往往伫伊人生的中啊，抑个不断地发作，不断地发作这个病痛。最后一项，这是灵性上的看法，也是咱圣经内底有小可提起。这根刺就是撒旦的车亚，撒旦的那个才艺，撒旦的车亚。这甲顶面所咧讲的讲，迄个罪甜半吼，有小可类似属灵的迄个试炼，有小可类似。至少有这10款的刺。但是这个刺吼，我相信，我认为实际上的较不要紧，比较是较抽象的物件，较咱看袂见的物件。我感觉是较属伫迄个物件，较毋是讲目睭疼，是讲迄个你得着马来利亚迄款的。我是认为较抽象的。迄个抽象的就亲像讲，一个苦难的磨练，撒旦的车亚，也是人对伊的迫害等等，这个物件。所以伊讲，伊3摆吼，甲上帝祈求，求上帝将伊这个刺对伊的身上甲伊摕走，总是上帝无答应。到尾呢，上帝安尼，耶稣甲伊讲一句话，讲我的恩典够也你用。这个吼，这个伫遮搁再一个问题出现，我毋知影恁读圣经的时阵会出现这个问题。我咧读圣经的，拢足够问，会心内会足问足侪问题。为什么安尼？为什么是安尼？亲像讲，保罗咧求主家安尼身躯顶的刺摕掉。当然，咱知影这保罗的祈祷，这定保罗心内祈祷，像咱咧祈求主。毋过当主甲伊讲，我的恩典够也你用的时阵，主安怎甲讲？伊安怎听到？伊安怎确定这个是主甲讲的话？咱有当时读圣经的时阵，上过容易安尼读一个就过。毋过有真侪物件咧，咱其实得爱想。圣经的写法当然就是安尼，亲像咱咧讲，咱有当时咱有当时真困难的时阵，有当时边仔一个人来甲咱帮衬，咱倒伫病床，有一个人来甲咱安慰，来甲咱祈祷，咱会讲啥物？咱会讲主找天使来帮衬咱，对无？咱伫信仰的顶面，咱会安尼讲这是咱的一个信仰的个别。咱看迄个就是上帝的天使，毋过迄个是人啊，迄个是你的朋友啊，当时你该认为迄个是天使。所以保罗咧讲主甲伊讲的时阵，真有可能第一个就是讲，伊对别人听到，当伊咧讲起这个代志时阵，又对别人听到这个话，然后伊肯定这句话，这是主对伊所讲的话。安尼咱听有无？
无主编安甲你讲话，敢会亲像一个人面对面安甲你讲话，袂。佫有一个，就是安那，我感觉咱较舒服的，就是这个话，我赞同这个话是保罗另外一个方式，伊家己伫心内自我对话的一个情景。咱知影这自我对话真要紧哦。我望恁吼学会晓这个，逐日若要困进前倒咧，静静的时阵，恁家己会当自我对话。若像祈祷若像自我对话。你甲讲主啊，我今仔日讲啥物话，感觉无好势。我今日做啥物代志，若像无啥好。你会当，即个若像祈祷，嘛若像自我对话。我想保罗有一款自信，伊自信，迄个我的恩典教业你通用，是主对伊的应允，即个是出对伊的信。无论是伊对别人遐所听来的感动，还是伊家己本身自我的对话，还是伊伫伊的灵修的内面，伊家己的祈祷了所得到的确信。我想即个拢会当讲，这是主对伊讲的话。咱拄着真济项代志，经过了后，咱嘛拢会讲一句话：主为着我避办，对无？主为着我避办。迄个避办是啥物？真有可能是来对别人，真有可能就有真济人。真有可能兄弟姊妹，真侪就是有可能你的厝邻的人、你的朋友等等安尼。不管咱怎样，要紧的就是迄个我的恩典教业利用。咱要去进入最后的一个问题，就是保罗有得到有得到主家己答应答无？有应答。总是主的应答是啥？是该接纳，还是该否定？干嘛呢？保罗毋是要求讲主家己身躯顶的刺该摕掉吗？无啊，无这个一个真大的问题。我感觉咱基督徒着爱学习的。主的应允，主听咱祈祷。主的接纳，咱是毋是敢若常常通过主有听咱所讲，照咱所求的这个角度来回应主的应允？你敢有法度通伫主的甲你否定、甲你拒绝的时阵，去领受到主的应允、主的应答？主甲你讲袂使。袂互你。我举一个例，有真侪人拄着病痛，特别拄着癌症的时阵，伊受医好，真爱做见证。我感觉这真好，这见证上帝甲医治。总是咱爱会记得，我常常伫心内爱记得，这个见证，若总讲伫下面内底有一个得着癌症，伊无得着医好，伊听来会安怎样？迄个就是咱来学习讲，上帝对真正听甲拒绝一个人，咱要安怎样去领受到上帝听你祈祷？对，我讲简单的咧，一个囡仔若要甲老爸讨讲，我今日要100块，老爸若100块互伊吼，这个囡仔上该欢喜啊，对无？上该无欢喜的是啥物？老爸甲拒绝。我无爱，我今日无爱互你，还是讲我另一只互你，还是讲我无爱100块互你，我互你50块就好。老爸甲拒绝，这个囡仔心内就想讲，我的老爸一定无听我，我的老爸一定安怎样？伊家无爱听我的话，毋过老爸甲拒绝有老爸的意思，就那种安类比吼，这个是干那类比尔，无讲上帝就是那种安尼。若上帝拒绝
你的人生拄着足悲惨、足困难，安尼时阵要安怎样？我会记是伫但以理书内底吼，但以理书内底，但以理3个朋友为着是毋是爱甲王拜迄个金像，王就出命令讲，若无拜金像，就迄落迄个炎热的火炉。这3个朋友呢，伊听到这个消息了后，结果伊嘛是坚持因的信仰，拢是因面对面拄着王的时阵，伊甲王讲一个话，讲就是安尼，阮相信阮的上帝会救阮脱离你的手，脱离炎热的火炉。总是若无安尼，阮嘛要顾信阮的上帝。安尼意思就是讲，上帝若有救阮脱离炎热的火炉，无受炎热的火炉的苦刑，阮信上帝，伊有即款的能力。总是假使上帝后来若种无安尼做，互阮真正迄落炎热的火炉，结果抵到死，阮嘛是相信上帝，阮嘛是相信阮的上帝。即个就是咱基督教的信仰的内面一个真哪像的矛盾，也搁哪像足深的一个道理。咱甲民间宗教无共款的所在，伫即个所在，咱得爱真细致去想，咱的上帝毋是有求必应。某一个程度是安尼，你来看每一个宗教内底，上界基赞的拢是有求必应，拢是求神答应，安尼就是上界好的。总是信仰毋是干那即个定，这是上界基赞的物件。搁起哩信仰，就爱搁有无共款的深度。咱正做基督徒，咱咧追求信仰，咱得爱对即个基础了渐渐进步。亲像圣经咧甲咱讲的。讲食年的时阵，就食年，总是人袂当干那食年，得爱长大，得爱食饭，得爱搁进一步。这是我今日要跟咱分享。最后，我要引用咱等下要读的圣诗，要甲咱分享这个信息。总是我要先讲，我为什么会经这首圣诗496首？主我上帝，求你赏赐我智慧。这首诗呢，就是咱的圣诗内底唯一一首应用伊朗的诗词。伊朗，今仔这个伊朗咧战争的伊朗，唯一的一首。这首呢，这首歌的 melody 甲歌词，就是一对主教的迄个爸仔囝，迄个主教叫做哈山，伊的囝叫做巴兰，咱甲伊翻译做安尼暂时。因拄着的艰苦，是因拄着的艰苦，伫艰苦中间写出首诗。伊拢呢，伫1979年经过科梅尼的革命，迄个回教的迄个什叶派，迄个较激进的、较强的迄个什叶派，科梅尼安尼得着权了后，因开始迫害这个教会。因的迫害是渐进的。对，开始买你的名单啦，教会名单、教会财产啦，啊是讲恁的迄个所有的啥物款，拢得爱报起来安尼，对啊了啊。1979年开始，然后这个巴兰就是哈山的囝，这个哈山呢是伊朗内底伊朗籍的第一位。迄个因的无是主教 bishop 主教，就是迄个那像卫理公会、圣公会迄边的主教。伊的囝伫过年，就是1980年，互4个人，伊对学校开车转来，人4个人甲伊炸咧、劫咧，伫车内甲伊用枪甲伊弹死。伊的囝伫过冬。就过身，伊老爸是伫进前，互人甲
暗杀，暗杀无死，迄个枪支呢弹伫枕头，无弹着头壳。后来因才英国帮战，才甲因救因离开迄个伊朗的所在。有真济当时教会的人受到压迫，受到安尼残忍的一个对待，甚至到伫死。这个是伫1970年到1980伊个中间伫遐有真济，咱无啥知影迄伊朗的情景。我是咧想，咱的台湾教会敢有可能有一天会拄着即个情景？若有拄着即个情景的时阵，是啥物情况内底会发生？即个互咱想。我这毋是要讲迄个政治的问题，毋过你若无注意的时阵，人讲咱伫教会内底毋通讲政治无毋对，总是你无讲的时阵，政治嘛会自动找到你的身上，对无？咱以前有听到一个迄个对面的迄个一个较极端的人，伊讲到时吼，阮若摕到台湾了，台湾要留岛不留人。咱啊，我是对迄个当时迄个爱国三主教会有真济研究，真济看足济资料。我知影因迄阵经过遐的时阵，教会因为本来的教会伫中国迄边有车会，有西方的车会，为着要断绝即个，然后做出足济代志，即个咱今仔无时间通讲。到今仔日，嘛是还阁有拆教会十字架的代志咧发生。拢是因宪法内底讲保障人的自由、宗教自由，总是实际上无。讲的一回事，做的一回事。这是我是真惊，咱台湾人有真济人会。迄个心防松懈掉，毋是讲咱要做反对反抗，就是讲咱来注意，咱来提防这个代志。我用这首诗，就是要甲咱讲，当时迄个教会伫迄个时代所拄着的艰苦，总是因所拄着的艰苦时阵，咱看伊遮个话：主，我上帝，求你赏赐我智慧。赞我为看明你奥妙的隐密的奥秘，心内苦痛挣扎，救我脱离，医治破碎心灵，通搁得欢喜。你若甲这个歌词转去，对第1节到第6节，然后你想讲，迄个当时你心内就想讲，迄个当时这个教会伫迄个1979内底到1980内底所拄着的苦难，你甲念做伙时，你会发觉到伊的信仰实在就亲像但以理的3个朋友安尼。阮的上帝虽然无救阮脱离你的手，总是阮嘛相信阮的上帝。咱看伫历史中间有偌尼济人为着这个信仰牺牲因的性命。这款的牺牲，咱要安怎样对今仔日主甲保罗讲的话，我的恩典够也你通用，对这句话来看今仔日人所拄着的苦难，这爱真深的一个安尼理解过程。我的恩典够也你通用。毋是干那祝福满满啦，听哦，就是迄个恩典包含着这耶稣基督的苦难十字架，咱所拄着这困苦艰难，这拢是伫这个主的恩典内底。愿上帝帮助咱会当个想讲，咱心内敢有刺？咱敢有一支刺？捌有人甲我讲，伊心内3支刺，伊心中3支刺。伊讲毋是一支尔，佮几若支。
迄市话是足明显的啦，话是生理上的，吼，像讲咱讲忧郁症啦，还是讲头痛等等，啊，话是较软、较抽象、较软弱。啊，这个物件，当咱会当坦然伫上帝面前对上帝告别的时阵，我相信咱才会当伫遐得到快乐。最后一句话，咱咧看电视的时阵，咱看到这动物的频道内底，迄动物吼，若拄着有人要甲吞食、要甲肉的时阵，迄动物拢会表现出来啥物？为动物表现出来跳。啊，用各种的方式来证明讲，我足健康，我足勇的，啊，你咬我咬袂着，哦，我足勇，伊展伊的气力，展伊的勇。总是咱这基督徒，咱今日伫保罗的顶面内底，咱看见伊讲，我爱展的，毋是我家己本身的气力，反倒当是我家己的软弱。啊，这就是这嘛是咱基督教信仰的一个原理啦，就是甲一般世俗的一个价值观念真无共款的所在。我的夸口是我的软弱，啊，夸口软弱是要啥物？要互基督的能力会当热坎伫我的身上，反倒来显露上帝的大权能、上帝的气力。这个是咱的圣经一贯的一个信仰。啊，我想这款的信仰嘛是伫咱做一个基督徒，咱的生命中间，咱会当流露出来。愿上帝帮助咱，通过伊的话啊，激励咱三个来祈祷。求恩天堂，阮的主，阮感谢你，你敬送阮诚做你的儿女，互阮有份伫你的恩典，也有份伫教会内面，三甲同齐侍奉你，伫遮三甲交陪相通。阮知伫阮人生的生命中间，阮毋是干那平顺啊，定阮也有真侪时阵会常常拄着意外，常常拄着病痛，常常拄着苦难、挫折、困境等等。总是阮通过今仔日保罗的告别，阮确信，无论阮拄着什款的境遇，你的确诚做阮的帮衬。你的恩典教育阮通用，就是阮爱用一世人通去表明阮所信，是保罗甲阮讲，圣经甲阮讲的一句话。愿天父上帝，你的恩典甲阮三甲伫地，互阮无论拄着什么款的境遇，阮拢无软弱，阮会当勇敢、壮大、进前，帮助阮的教会伫你的面前，教会是你所属的儿女三甲组织，毋是对大小来分别。伫阮的内面，阮若有上帝你的话，上帝你的疼，上帝你的感动，阮相信阮的教会嘛是一个你所欢喜、一个喜悦的教会。愿天父上帝你的恩典甲阮三甲伫地，保守阮，互阮每一个人伫阮的无论阮的工作的顶面，还是教会侍奉顶面，拢会当得到主你的保守甲看顾。阮安尼祈祷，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。阿免。来回应信息。请兄弟注意内底的歌词吼，就牧师长老所讲的吼，咱来吟全首。
献的时间。做伙来读。我相信万物拢是上帝所创造，伊拥有想事甲收的主权。伫即时，我愿意对伊所得到的分享，用感恩甲敬虔的心，奉献伫你的面前。求主通过我逐摆甘心乐意的奉献，操练我的内心，分辨我的性命。我相信，奉献是在前丰收的种子。我深信，奉献是一件基督的使命。我确信，奉献是性命主权的交托。求主按照你的信息甲怜悯，赐法保守你的教会，坚固你的百姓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，阿门。请坐。咱先开周报来看消息报告吼。本主日感谢郑家泰牧师来本会正道，分享主的话语。愿咱伫主的话语中得到启示甲激励，愿主纪念并祝福。第二点，原定7月初4拜六要举办亲子音乐体验营，因为报名的人数不足，所以这个活动取消吼。第三。TICF 26吼，台北国际合唱音乐节，伫7月25拜六下昼3点举办台南巡演吼。演出者是迄匈牙利儿童合唱团吼，甲儿童少年节庆合唱团，甲这 MP 新歌混声合唱团。地点伫台南市立文化中心演艺厅。若有意愿的，甲毛长老来报名。咱来读今日圣经的经节，咱做伙来读吼。伊甲我讲，有我的阮必着到业，因为我的困难是伫人的工作代志，所以我真欢喜，爱参考我逐个软弱，互基督的困难带伫我。他对我说：“我的恩典够你用，因为我的能力是在人的软弱上显得完全。我更喜欢夸自己的软弱，好叫基督的能力复庇我。”哥林多后书12章9节。即摆是咱讲道的时间吼，请大家开声来祈祷吼。天顶啊，爸爸，感谢你今日甲阮主持伫遮来听你的话，你嘛互阮照着保罗的伊的，互阮知影讲，阮虽然嘛无一种较特殊的经验，但是以阮信心的目睭，会看到主伫阮身上有啥物款的问题，主啊。
要搁较济祝福，搁较济顺风，主啊，我甲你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来，请我上过。罗长哥。谢平安。今仔真感谢牧师伊来讲到即支刺吼，我相信足侪人咧想即支刺什物刺吼。啊，即支今仔日咧讲道，我听伊讲啦，是一位咱的教会的长老要邀请牧师来讲即个题目啦。我相信即个刺会当解决咱每一个人，咱每一个人的刺拢无共。啊，咱嘛咧想象讲，保罗的刺是啥物？啊，咱嘛会当去审视咱家己，咱身躯的刺是啥物？啊，咱要哪伫遐很坦白，跟上帝讲，我的刺是啥物吼？因伫最后，咱拄仔咧讲即个经节有无？咱来看伫最后一句，所以我更加欢喜夸家己的软弱，好，咩？应该是哪？我讲了毋对啊。所以我真欢喜，较爱夸口遮的软弱，互基督的快乐点伫我，吼。所以咱会当来审视咱家己的迄个即支刺是啥物，啊，免啊伫上帝面前来坦白，啊，免啊互即支刺会当渐渐，吼，上帝来甲恁修复，吼。你开你甲我看，咱的无张你甲我看吼。好。嗯。哦，真感谢吼！啊，牧师今仔真足用心咧讲即个讲道内容吼。来，咱今仔无小组，但是咱教会有用准备淡薄的点心，咱等下毋好赶紧就要走吼，咱会当做伙来逐个咱三角来交易吼。我伫遮要提醒吼，就是讲，咱暂时即个时阵无牧者。咱的教会吼，因为有几位是独居，就是家己住吼，像美珍嘛家己住，香慧姐嘛家己住吼，金慧姐另外长老拢家己住。我伫遮要呼吁就是讲，因为囡仔拢无伫恁的身躯边吼，假使咱若有啥物有问题，啊啥物状况会发生吼，咱共群主，因为咱即摆拢用手机拢足方便吼，伫咱的群主还是咱的教会关怀，咱会当来提出吼，你有需要来协助，我相信咱的兄弟姊妹拢真愿意。是安怎我安尼讲呢？因为拜五下昼是我值班，迄天拄啊是因为市政府讲迄个停班停课嘛，做迄个大我都无来。结果我就无看数，2、3点的时阵，陈人讲咱教会已经淹水啊啦，吼，迄阵大家就较紧来啊啦，吼，来伫遐咧。迄个扫水吼，现在淹啊足厉害，咧小米酒上细汉来，那来到3工啦吼。我是要呼吁讲，咱有状况之下，咱伫群组来讲，我想大家拢真愿意，咱是主内兄弟姊妹互相来到3工吼。好，我报告到遮，谢谢。咱请起立，咱来唱信息，信息唱煞，咱请牧师来甲咱祝祷。但愿咱大家得到主耶稣基督的恩典，天父上帝的疼痛，圣神的相通，无论伫什么款的境遇内面，
咱拢会当体会到上帝恩典，教育咱通用。第一点，到永世代保证。阿免。咱今日聚会到这吼，哎，莫急咧走吼，就走较向